114年台南市国际龙船锦标赛将伫咧5月27到31日举办。为加强维护运河河面环境品质，环保局有先安排人力加强龙船比赛河段清理，并安排人员伫咧安义桥卡待命，若发现粪扫就及时清理，以维护运河水质卫生。为了维护运河的水质，环保局已安排人力加强相关的清运动作。那为了预先了解水质的部分，除了加装水质监测之外，也有相关的监视设备。那以确保在一有水质死鱼发生的时候，能够第一时间去做应变。由于夏季容易高温导致溶氧不足，造成死鱼的状况。那这部分的话，环保局会加强这部分的巡查跟监看。那一有相关的异常的部分就立即出动人力去做相关的死鱼的清除，以维护运河的水质卫生。环保局表示，台南市伫咧清理河面、运河以及排水沟切沟工作，表现屡受环境部肯定。日前公布113年度地面水体蓝图考核计划，更是再度得到第一的佳绩。为今年1月至今，总共清除运河粪扫以及死虾12.27公吨，维护河川环境清气美丽。台南新闻张秀伟采访报道。